我们再来关注其他的年味儿哈，在湖南溆浦县的统溪河镇，每到小年前后，村里的青壮年就会围在一起，古法榨油，这寓意着来年财源广进，富的流油。在湖南溆浦县川岩山村，村民们一大早就开始忙碌起来，把榨油房的土灶用柴火烧旺后，再把用十年粉碎的茶籽倒入锅中，蒸熟，捞起，装入麻袋里，套上一圈圈的铁环，然后再将麻袋踩平，放入木质的榨油槽中，将铁环调整到位，再在槽的另一侧塞入或大或小的木桩填充满。一二三，一二三。随着木锤撞击，茶饼受到挤压，金黄清亮的茶油随之流下。榨油算是当地盛大的活动，参与劳作的人多，围观的人也多，远道而来的游客们也参与其中，体验传统民俗带来的乐趣。